出你妹的。我不是我吵，现在上哪个妹的北京就这么规矩了。你再激怒，就不是这几个人来了，闹大了都不好。咱们好好聊天，行不行？好好聊天行啊，那我来来，那你现在不要这么跟我说话，好不好？我现在正正常的。是这样，听我说，和你24小时核酸，对不对？是48小时。不是48小时。北京市要求这种高敏感特殊的那个职位要求是多少？您知道吗？现在正脸人保时捷是要求每天一做，但是其他的不是。那我能看一下你的每天的那个，因为你现在已经是48小时了，对吧？那我想看一下你每天最近的一次的那个核酸记录，可以吗？可以呀、啊。OK， 那咱们就据理力争嘛，对不对？执政也出示一下，咱们不吵架，咱们不吵架，咱不吵架，对吧？对吧？这不全有吗？那这是你哪天做的？我看，我看最近，我只看你现在我说，您听好吧？我看您，不知道，我看您最近的那一天，你现在给我还好说话，要不然就来的不是我一个人了。我看您最近那一天，好吧？你看吧，这全是咱那块做的吗？你看看每期。你别动，我看你最近的一天。几乎每天都在做。这是。11月23号，对，22号，也就是说23号之前，23号做了一次，之后就没有再做了。今天是27号，今天是27，对，今天是27号，你是25号的。我们是每天。你敢不敢让我照一下，作为一个证据？是啊。你敢不敢让我？你这是不是25号的？我问你，25号做的。出示一下，出示，拿过来手机。你这是不是25号做的？你告诉我。25号做的，对呀。25号做的是吧？隔了几天了，来，隔了几天了。我就要这一句话。别的事儿跟您没关系，这是你们公司的问题，我不找您，找您没有意义，好吧？要问公司吗？看名儿。执照有吗？执照有没有？公司是博尔城。我们想要一下执照。执照有没有啊？对，检测公司是博尔城。你跟他要下执照。他有什么执照？营业公司执照，他怎么能有？不是，他个人的也得有。从业执照。啊。那个什么苗总，我要。请问一下，你们有没有那个核酸认证？他是业主，业主。有一个是他们这块片上的什么？谁是科长？啊，好嘞。你们有没有上岗上岗的证明？从业执照。对。你可以这么说，因为我们现在我们小区阳性一排一排的出。阳性一排，你看看那人排队紧挨着，有没有两米？不，我们今天隔得很远，今天已经超过两米了。把男人都叫来吧，他们没想善了。啊！是这么好办吗？好，来人，来人，来人！这个，你们就偷着乐吧。